来念闽南囡仔歌，教你歌字，教你歌，教你上山万桃花，桃花开，青叶肥，红手巾，白花眉，花眉笑眯眯，连眼对奶子，奶子珠珠红，囝婿骑马探丈人，丈人无伫厝，伊仔放狗甲姐夫。姐夫摇手话毋通，花箱相拍牛头鬃，年糕抱囝出来看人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，教你歌二。教你歌，教你上山摘桃花，桃花开，青叶肥大，红手巾，白画眉鸟，花眉鸟笑眯眯，龙眼对荔枝，荔枝全红红的。女婿骑马探丈人，丈人不在家，姨子放狗咬姐夫，姐夫摇手喊不行，和尚打架扯头发，尼姑抱孩子出来看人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